2003年台湾发生 SARS 疫情大流行，因为是新病毒，疫情一发不可收拾，台北市立医院因疫情严重不得不封院，家计面对 SARS 也如临大敌。幸好有许国忠医师所带领的感管团队担负起抗 SARS 的重任。那个时候台湾 SARS 非常的严重，我们在北边这边的云林嘉义县是没有所谓的指挥官了，然后我们的许国忠主任呢，他担任这个区块的一个副指挥官的一个角色，那么帮我们三个地区的卫生局的局长解决很多疑难杂症，来管控的要掌握的重点，所以我们整个防疫的网络里面的所有医务人员都非常非常的感念于他。许医师自1994年开始深耕云嘉地区，积极投入感染管制及传染病领域的医疗防疫工作，从 SARS、禽流感、伊波拉、MERS 多年来面临的大型国际流行病毒疫情无一不语。一旦疫情来临，许国忠医师即密切掌握疫情讯息，配合政府全心投入寻求防疫之道，确实做好院内感染管制责任，并担任全国防疫南区副指挥官，并协助地方政府举行防疫演习，希望能让站在最前线的医护人员经由演习能更加了解如何防治，成为捍卫民众健康的守护者。除了感管业务，许国忠医师更担任医务秘书及品管中心主任，积极落实病人安全目标，提升医疗品质。从中正法研所毕业后，热心教导医疗法律，推动医救关怀。在行医的这些年来，我重视的是病人的需求和病人的安全，所以不断要求积极推动病人安全目标，不断的提升医疗的品质，要求我们的同仁和病人要有良好的沟通，避免医疗纠纷的发生。在关心病人身体健康之余，我们也关怀我们的同工在执行医疗业务上所承受的压力。防疫视同作战，绝不能掉以轻心。为打赢每场战役，许国忠医师更带领家基同仁积极推动全民洗手运动，设计洗手口诀，制作各种卫教影片，教导民众正确的洗手及防疫观念。而这些年来的医疗纠纷，台湾面临医疗五大皆空的窘境，如何能兼顾关心病人健康及关怀同工职场压力，避免医疗纠纷的发生，这也是许国忠医师一生努力不懈的执志。三赢的一个局面。